相处的距离会变，对你的关注不变，流逝的岁月会老，真挚的情谊不老。我们可以抛弃许许多多的东西，但只要不抛弃一颗有爱的心。早晨笑一笑，全天生活有情调。学习之余笑一笑，满堂欢喜又热闹。烦恼之时笑一笑，一切烦恼全忘掉。希望我的问候如清新的雨，洗去你心头的烦忧，像凉爽的风吹开你紧锁的眉头，让你无虑无忧，快乐永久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，别忘了按赞哦。